如无灵之辈，只要若是相尊，绝不使封印瓦解，脉络顿失，代表你奈何不了封印。不用我出手，你的冬季以魔界之流作为入籍理由，以失去魔灵以性命之香，最终的你将什么拢唔信。反正你黑暗的飘零岁月，定受封印，是你幸运。但头一回，不化掉坚毅般的意志，了是动摇。我给你一个机会。当封印破毒之时，你将拥有真正的自由。